欢迎您收听由喜马拉雅出品、福暖文化制作的精品多人剧《从孤惑鸟开始》，作者胡尔该，演播三生净水、刘兆坤、蔡新纯等人。第485回，伏龙捣虎张一出，完。砰的一声，火焰蒸汽当下溢开，整个大幻窟顿时蒸笼一般，叫人睁不开眼睛。三昧火凤的粉拳捏得咯咯作响，七窍都喷出火焰来。我只问你一句，我义父是同姓李的一起走的，如今我义父的尸骨未寒，他为何不告而别？花青太岁也是不阴不阳地说道。还有那火图，分明与姓李的一伙，方才也不见他，你敢说这里面没有内情？义父啊，义父！鬼头墨和玄皮猴跪在地上痛哭流涕，砰砰的只顾磕头，把花岗岩的地砖都撞得开裂。大幻窟中人人缟素，哭倒一片。丹娘摇了摇头。金山老祖与张玉初一同仙逝，这在龙虎山前人所共见。老祖想必是料理了身后事，才上了龙虎山。他不大张旗鼓，是不想徒增窟体。10几个义子中，金山老祖总会和其中1、2个托孤。若是你们真的全部知情，我红口白牙也解释不来。三昧火凤不依不饶，还要发难，却被旁人喝止。好了，小九，再闹下去，徒叫人看笑话而已。义父此行的确心存死志。栾二姐腰里缠着白色布带，脸上尽是泪痕。留取不辞辛苦，费心力将家父尸身送还，这份恩德，伏龙山上下敏感无奈，只是不知恩人姓名。丹娘盈盈施礼。应是棋子朝，麝山女。献帝大虫低声问旁边的弟兄：他什么意思啊？14义子当中，自了道人读过些诗书典故，他低声回答献帝大虫：他说他是周武王封属箕子王朝时诞生的山灵。这些朝鲜的荒野神奇总要往周秦汉上靠，为了给自己脸上贴金。栾二姐狠狠地瞪了自了道人一眼，只见丹娘一脸不以为意的样子，也就没有再多说什么，而是点点头说道：想必前些日子龙虎山闹得沸沸扬扬的青火天妖，便是恩人您了。丹娘没有回答栾二姐的问题，只是说：受人之托，忠人之事，诸位没有旁的事，麝山女就此别过。栾二姐听了这话，一一道地，恕不远送。丹娘环视一圈，在洞窟当中每个人脸上都扫了一圈，突然开口：我又想起一桩事，我有位故人，如今也在大幻窟中，还被老祖收作义女，只是如今伏龙山诸多变故，却不知道诸位还能否容得下他。若是容不下，不妨今日我便把他带走，省得相见两厌，彼此都不愉快。栾二姐听了一笑：我伏龙山还没有小气到容不下自己姐妹的地步，若真想跟你走，自然也不会躲着不见。二姐说错了，我可不是躲着不见，只是去安置义父的尸骨，没有来得及见他。九赤苏兜大步从洞中出来，他同样披麻戴孝，双眼通红，也是刚刚痛哭过一场的样子。九赤苏兜一扬脸：是李政府叫你来找我的吗？丹娘不咸不淡地回答：就当是吧。那请你转告李政府，义父心丧，我要为义父守丧3年，他的好意我只能3年以后。我知道了，我一定转达。丹娘点点头，不经意间打断了九赤苏兜的话。
九赤苏都张了张嘴，可是最后还是没有说出话来。丹娘再不拖拉，在众妖的复杂眼光之中转身离开。她走出大幻窟，赤裸的双脚踩在崎岖的山林间，一直出了月平县。走到榕江水的边上，周围的野林上挂满了柑橘，江边升起一望无际的荷花，阵阵荷香飘来，沁人心脾。丹娘就这样驻足在江边，像是观山赏水，又似乎在等什么人。不多时，一只扁舟自江边划来，扁舟上坐着一只半丈高的酒坛，红色纸皮上写着斗大的纸字，坛口上顶着草帽，自酒坛破口伸出苍白色的四肢来，撑着船篙而来。船头还倚坐一名气质沉静、桃腮杏目的淡妆女子，她身穿花纹繁琐的暗金燕居服，双耳戴着同样色调的流苏耳环，扎凌云髻，单手杵一把吊穗雕龙宝剑，缎子一般柔滑的黑色长发随风摆动，叫人一眼看去，心头涌起一股凛冽的滋味。扁舟渐近，丹娘的神色也起了一些变化。那女人跳出船棚，与眉目低垂的丹娘面面相觑。我顺流大船回家，和你们的事不相干，告辞。丹娘歪了歪头，冲着端宝剑的女人笑了笑。那女人点头回应，然后转头朝大幻窟的方向去了。草帽酒坛扑通跳入水中，冲丹娘连连作揖。在下吴壤九，拜见木花笑耶大人。丹娘回头目视草帽酒坛，把笑容收敛干净。太岁人呢？月神大人委托在下代为取意。丹娘听了发笑，龙虎山老天师可是指名道姓要我把阳平至都宫玉印交给太岁本人，现在他不肯来，我可是头疼的紧了。草帽酒坛的纸皮上的纸字皱成一团，他颤巍巍地掏出一枚瓷瓶，扔给丹娘。丹娘下意识地接住，不自觉地皱眉问道：“这是什么？”吴壤九语气恭敬：“瓶子里是月神大人的心头精血。月神大人他知道太平洞极经上有2道心魔符合二为一，彼此纠缠的法门，也有一化作二，分道扬镳的神通。龙虎山老天师答应笑耶大人保管太平洞极经，他猜想这样的法门总要用得上双方的血肉发肤才能实行，便托在下捎来了。”他原话怎么说的？吴壤九支吾了一会儿，半吐不白的学舌道：“大人说他做的不是血汗功法，笑耶大人想拔香头子没人拦着，只是恩怨讲清楚，别背后记恨着谁。若是有姻缘，不妨回来看看。不二山上的神社永远为笑耶大人。”好了。丹娘打断了吴壤九，他把一枚黑气缭绕、那里透血丝的白玉印玺抛了出去，二话不说转身离开。草帽酒坛双手接住印玺，激动的全身都在颤抖，也没等丹娘走远，便抓起长篙跳上扁舟，不知去向了。龙虎山太乙馆，前手人咕咚咕咚地咽着唾沫，面对太乙阁诸多高功法师，他强压怒气：“如此说来，我只闭殿2天，不仅师尊羽化，连天师道4样镇门重宝也丢了3样，3五镇邪雌雄剑、太平洞玄经、阳平至都宫玉印，通通不见了。”一位义字辈高工当即开口：“叫龙虎门人万勿插手，是老天师最后一道法旨，我们不敢违背。倒是遗弃他们几名灵宝道人，曾经拦截过抱着金山遗骸下山的李武曲，只是被小高公给阻止了。
手艺人呢？前手人质问道。那位义字辈高公摇摇头，却暗自寒心。老天师羽化飞升，其中有多少不明不白的秘密？尤其他先抗圣旨，后将自己革出龙虎山门，这些事都瞒不过北京来的那些个宫廷法师。此举之唐突激烈，能毁去老天师一生清明，甚至累及龙虎山。如此风雨飘摇之际，这位前手人刚一即位，不为老天师之死求取名分，不稳龙虎山上下惶惶人心，只求那几件门中死物，这叫他如何不担心，如何不寒心？众人面面相觑，谁也说不出一个所以然来。山涛林海，赭红色的大小宫观星辰般的镶嵌在群山当中。肥肥踩在山崖的陡峭的石头上，瘦小的身子像是野草似的来回摆动。祖师老祖九天雷帝妙祖皇君，祖师玉京山应万人天供灵宝园中大法师，本派演教古往今来传法。他一面走，一面念念有词，直到背诵了全本的救苦早朝启示慈光仪，他才站定在山风呼啸的悬崖边上，一时觉得有些口干，就随手塞了几朵肥嫩的石斛花到嘴里。他仰望天空，来回飘动的云朵像是过去师傅身上摆动的袍袖，他伸手去抓，那云都碎开，他手里却空空如也。南国无双帝，西江第一家。师父，你养育了我这些年，只是叫我管好这道门口吗？他目光一转，却发觉山间有一个小黑点在蜿蜒移动，仔细去看，是个10几岁的少年，眉宇间一股浑横气，背后背着书篓。小先生，你到这里来是烧香还是拜道？那少年被突如其来的声音吓了一跳，一转身才见到一名粉雕玉琢的道童水汪汪地盯着自己。曹永昌呼了口气，镇定了一下，才冲肥肥说道：我不烧香，也不拜道，只是采风。采风？是了，昔日狮子安先生游览龙虎山，才写出张天师祈壤瘟疫，洪太尉误走妖魔的水浒来。今日我游龙虎山，便是要领略各中风光，日后在书场讲起这一段来，也有神采。肥肥眨了眨眼，脸上笑容灿烂。你会说书啊？略知一二。那你会讲那个就是那个什么什么猴王？曹永昌笑了。你说的是华阳洞天主人的《西游记》评话吧？我熟得很。不对，那就是元杂剧《大唐三造取经诗话》的猴行者。也不是。对了，肥肥终于想起来了什么，一脸兴奋。那个丁丁战猴王。曹永昌抹了抹腮帮子，有些迷糊。啥？时人只见天门峰中有万道金色风雷齐齐鼓动，天地惨然。据守人法官的说法，老天师便是借石羽化，与青火天妖、大宁卫镇抚李岩，还有伏虎山妖人金山一同飞升去了。派去的一众宫廷法师也亲眼目睹了老天师的遗退，还有便是他们的折子里说天师抗旨，还说龙虎山上下公然羁押钦差，说他们只知有天师，不知有皇帝。话是怪吓人的，折子原文在桌上，主子过目。深山大殿中，天威司朱燕双膝跪地，平和地转述这些天来龙虎提骑呈送京城的邸报。书案上，神皇帝的面容笼罩在黑暗当中，他随手把桌上的奏折放到一旁的铜盆里，堆起一座高高的纸山。这些都是近几个月从各地方送来的奏折，神皇帝看过之后便堆在一起了。朱燕，你觉得我是该赏龙虎山，
还是该罚龙虎山？是该赏我这位飞升的师傅，还是该罚我这位飞升的师傅呢？铁骑不敢过问国师，只是雷霆雨露俱是君恩，连那龙虎山也不敢讨价还价。无妨，说说，朕姑且听。朱燕沉默一会儿，还是摇头。奴儿没想过，也想不出。你不敢说就算了，三先生，你觉得呢？太阳西斜，披洒在角落里的一身黑氅红衬宽衫的胡三身上。三先生。胡三如梦方醒，低头道：圣上，你是福县司的长司，又兴立大功，你来说说，龙虎山我是该赏还是该罚？胡三眯了眯眼，奴才觉得老天师当赏，但龙虎山该罚，重重的罚。座上的神皇帝扑哧一声笑了出来。龙虎山如何罚？怎么罚是主子的事，只是罔顾圣上的事再不能有了。神皇帝沉默一会儿，才摇摇头。且不及他，但张一初不当赏。赏了张一初，就是给前手人添堵，朕不能给他添堵，朕要他唱红脸，朕来唱这个白脸，圣上天才。胡三应了一声，面容再次被黑暗吞没，仿佛从来没有出现过。朱燕，还有别的事吗？朱燕沉吟一会儿，才说道：这些天民间总闹些蹊跷怪事，各地的喜鹊都失了声，百姓驯养的牛羊半夜泪流不止，有人见到老虎带象，苍鹰哭丧，泥塑泣血。另外不少凶横乖离的外道野神通通自发地系起了白腰带，奴儿猜想是伏龙山的余孽。还有吗？东南贝沃都司传来消息，前些日子九州妖国陈兵海上，但是很快又撤去了，雷声大雨点小，也不知他们葫芦里卖的什么样。好了，神皇帝打断了朱燕，一指铜盆：把这些都烧了去吧。是。朱燕站起身来，端起铜盆往火炉边上走。蓦地，他眼皮一睁，小山式的奏折里，他歪歪扭扭瞧见几行字，什么直碎天人，变化荣枯，是一首七言律诗，前三阙都被挡住了，只能看到最后一句，写着从此便叫陈谷贵，九霄云路月追攀。您刚才收听到的是由喜马拉雅出品，福暖文化制作的精品多人剧《从孤惑鸟开始》，作者胡尔该，演播三生净水、刘兆坤、蔡新纯等人。喜欢本故事，请直接订阅本专辑。我们下一期再见。